大家好，我是杨医师，在这边我跟大家有一个小小的分享，也就是说，现在很多病患，每天都有2万多个 new case 会出现，所以我在这边我是给大家一些小小的方式。这个方式就是说，我们的新冠病患有分5个等级 ，Category 1、2、3通常都是在家隔离，然后 Category 4和5他才需要去到医院。这样如果在家隔离的话，我们要注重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们的身体里面的血氧 ，OK， 那个是第一。然后如果说你今天你在家隔离，你又感觉到非常咳嗽的话，在这边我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方法，就是喝茶。OK， 说喝这个茶的话，如果今天那个是新冠病患者 ，OK， 他必须要有大葱1粒。姜片3片，大蒜这个两小颗，然后茶1包。当你放下去的时候，尽量的打开这个盖子，用鼻子吸，然后用嘴巴呼出来，然后再吸，然后呼，重复这个动作，吸呼的那个动作，一定要做到，这个动作。然后如果你是非常咳嗽的话，你喝了这个茶，早晚都要喝。然后咳嗽的时候，把这个大葱，另外一颗了，那颗大葱就放在茶里面，另外一颗你就切了，尽量的吸呼，这个是可以缓解你的咳嗽。希望大家看到这个视频可以帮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受惠，谢谢。